更换吧。然后他说的，因为苹果键盘是整个都焊在一起的，要更换键盘就要整个键盘都要更换。那我问他要多少钱，他说的要1万泰铢。大家好，今天是泰国当地时间4月21日啊。今天早上我打开电脑啊，准备玩一会儿，结果发现了这个下面这个键啊，它不能使用了，真的烦啊！关机重启之后还是不能使用，所以啊就要去苹果直营店进行维修。因为苹果店人特别多，所以去之前要先预约。因此我就在他的那个苹果的官网进行了一顿猛如虎的操作，好不容易啊，终于预约上了。这个时候去，因为我预约的那个苹果的直营店嘛，是在上海广场这里，离我住的这边不远，所以我现在就过去。说实话，我现在很早就出门，还是感觉特别热，也许可能是我穿的太多了吧。在这里我提一提，今天早上看到一则新闻，说的是台湾又发生了一起枪击案，讲的是一个17岁的刘姓民众对着一家当铺连开50几枪，真的好吓人。因为在前几天我住的这个地方附近也就是马嘎上站，在泼水节期间也发生类似的枪击，不过跟台湾相比，这边也都是朝着地上飞，不过是因为是泼水节嘛，人特别多，就感觉特别危险。然后来当地警方说是因为娱乐人士的个人纠纷而已。其实我发现在泰国的发生的这种恶劣的社会案件，一般都是跟非常灰产有关。到了圣托沃的苹果这边，工作人员很快按照预约的时间来把我的电脑拿到下面去他的工作室去进行维修，然后过了大概10分钟左右就回来了，告诉我说我这个键盘下面的那个键坏了，需要更换。我是说我就跟他说，那么就更换吧。然后他说的，因为苹果键盘是整个都焊在一起的，要更换键盘就要整个键盘都要更换。那我问他要多少钱，他说的要1万泰铢，我感觉好贵哦。然后我看了一下他周边的新的苹果电脑，价格才4万多，然后我换一个键盘现在要1万多，我感觉就非常不划算，就没有换。感觉苹果电脑的东西好贵哦。好了，就拍到这里，谢谢大家。